原标题：五行山下五百年，只有一人看望孙悟空。宝莲灯大战由此展开。一个人真情实意的分辨方法，不是有福同享，而是能够做到在你陷入低谷的时候，不轻视你，也不小瞧你，甚至来到你身边给你加油鼓劲。这样的人才是真心实意的人。当然，这样的人如果是亲人，还是出场的几率比较高的。不过对于三界中孤家寡人的孙悟空来说，这样的人真的非常非常少。曾经在花果山意气风发的时候，他以为非常的多，随便一抓就是好几个，比如结拜的几个哥哥。然而五行山下五百年，不仅让孙悟空品尝了孤独，还让他真正明白了人生的冷暖。在这漫长的时光中，他那些一起喝酒一起吃肉的结拜兄弟，没有一人来看望他。虽然孙悟空表面上并不在意，但是火焰山和牛魔王打交道的时候，还是情不自禁地表现了出来。他心中其实一直有一个期盼，那就是希望自己的结拜哥哥们能来五行山下看望自己。说不清楚这是怎样一个心理，或许是想感受到自己存在，又或许孙悟空就是这样的性格，希望自己能够一直被别人所注意。五百年的时光让孙悟空满足的是，也不是真的一个来看他的都没有，只是这个来看他的人让他万万没想到，这个人就是杨戬。为什么说很意外呢？因为花果山大战的时候，孙悟空其实是耍了小心思的。两人一见面，孙悟空就认出了这个险胜真君，心知自己打不过，于是就用言语来扰乱他的心境。这里的言语自然便是关于杨戬的母亲，结果应当是仇人的杨戬竟然放下了之前的仇怨，跑来看望孙悟空。真的是惊的孙悟空许久都说不出话来。后来逐渐的交谈中，孙悟空明白了前因后果，知道了杨戬的真实来意，想想如果换作是自己，也一定会如此去做。一些小小的矛盾，比起更宏伟的计划来说，真的不算什么。这个计划便是之后的宝莲灯大战。沉香也是在很久以后才知道，自己的舅舅杨戬一直在做无间道，不仅保护了他，还运用各种计谋成功破开了天规所画的大山。这里面孙悟空也起到了很大的运用。这些计谋的诞生之处便是在五行山下看似非常危险的地方，其实是天庭众仙都没法监视到的安全之地。诸葛亮把毕生所学埋入坟墓，刘伯温踏入诸葛亮的墓中去学习，但是打开后只发现一个竹简。看完竹简的内容，刘伯温口吐鲜血大叫：“诸葛匹夫，欲知竹简上写了什么，添加寻史野记，回复竹简即可知晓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”